领英8步查找海外客户。第一步，首页搜索客户公司名称。第二步，点击进入客户公司主页。第三步，在客户公司主页点击会员。第四步，搜索客户岗位，英语名称如 CEO、Sourcing、Purchase 等。第五步，在搜索结果中找到目标岗位。第六步，点击加为好友，添加客户为好友。第七步，添加一段好友申请文案，提高好友通过率。第八步是最关键的步骤，客户不通过好友申请，可以使用 Rocket Reach 查找客户邮箱地址，以邮件的形式联系客户。Rocket Reach 每个月可以免费试用100次，